趣味，作者刘雪婷。台湾地名是真趣味，台湾地名是真趣味，海中地地热倒位，海中地地。会记细汉的时，便若坐后车，会听着这条歌，我到乡下时嘛着会真欢喜。红一海，叫心动，四季如春又倒位，阮着看现春，雨雨春笋又倒位，叫心着啦。人讲双声仔定定的互相肯定，音领非常好好，无错，阮拢会缀因兜的旋律，甲即首叶里彩的音乐歌调甲准，一点仔拢袂记一直到我读台湾名仔成效有的时，老师要阮分组找资料，从台报到台湾的地名，我才开始注意这三个所在。原来新店以早是北台湾重要的发源地，碧潭搁较是台湾第二城之一。阿爸讲伊甲阿母台湾来的时，我去遐过平汉。新约的地名迄阵是对平埔族搁较时所迄阵时，反伊个会记细汉的时阵，若要转去台东做年，便伫市场叫去，阿爸就会去买米粉做转号，讲要摕转去学阿嬷，将阮规家伙仔拢爱食的米粉菜，迄种热闹的气味到今都互我真少年。新南镇的时阵，是阮对地头驶车要转去阿嬷家，因在会顺线伫过程印象中，便到入村，阮着亲像要爬遮个日产爬外头，当然会一领一领坐啦，因为遮个天气真正是四季如春，有我会落着了。